大家好，今天我们继续老子的《道德经》，这是楚简本的甲本的第四部分。道恒无名，朴虽细，天地弗敢称。猴王如人守之，万物将自宾。天地相合也，以书甘露。明末之命而自君焉，始至有名。民以既有，夫以将知之。知之所以不殆，辟道之在天下也。有小谷之于江海，有状浑成，先天地生。青鸟独立不嗨，可以为天下母。谓之其名，自之曰道，吾强为之名曰大。大曰折，折曰转，转曰反。天大，地大，道大，王亦大。狱中有四大，而王居一焉。人法地，地法天，天法道，道法自然。天地之间，其有如轮语，虚而不屈，冲而欲出。自虚恒也，首冲独也。万物翻浊，居以固服也。天道云云，各服其根。这一部分呢，主要就讲了这几个事情。一个是，彼道之在天下也，有小谷之于江海。第二个是讲道法自然。好，那今天这一部分就讲到这里。